没事找事，闲话正说。科助学习班心得体会之八，刘素云老师。一则，遵循四依法，学佛走正路。感恩阿难尊者，在世尊入班涅槃前，待众生向世尊请法，世尊为后世修行者留下了弥足珍贵的四依法，使我们后来者在修学佛法的过程中有依有据，受益无穷。说起四依法，学佛同修并不陌生，可以说倒背如流吧。今天重提这个话题，也算是老生常谈吧。既然是老生常谈，为什么还要说？我想借这个学习心得交流的机会，把我自己对四依法的一些体会和同修们一起分享。无论我说的是对是错，有一个前提，那就是我说的都是真话。愿与同修们切磋共勉。下面，我们先来重温一下四依法的内容。世尊留给我们的四依法是：依法不依人，依义不依语，依了义不依不了义。依智不依实，依法不依人。这句话重点在这个"法"字上。首先，我们要弄明白这个"法"是什么。准确地说，这个"法"就是佛所说的经典。经典是法。经典所在之处，就是如来法身所在之处。千万不要搞错了。如果说的具体一点，我们所要依的法，就是释迦牟尼佛所说的一切经典。不是有那么一句话吗？离经一字是魔说。再说的具体一点，就是净宗同修一的法，就是净土五经一论。就我自己而言，我选择的是净土念佛法门，持名念佛。我所依的法，就是一部经，《无量寿经汇集本》，一部注，黄念祖老居士的大经科注，一句阿弥陀佛佛号，我们时时刻刻要牢记。我们依的是法，不是依哪个人。不管对任何人，都不要盲目崇拜，不要搞个人迷信。前段时间，有同修告诫我，不要赞叹老法师，理由是我赞叹老法师有人反感。对此，我认真的反思自己。我对老法师是不是盲目崇拜？
是不是在搞个人迷信？我的答案是否定的。70年来，我没有盲目崇拜过任何人，我也没有搞过任何个人迷信，因为我的倔强是出了名的。记得文化大革命期间，成立了各式各样的战斗队，今天批这个，明天斗那个。在那个年代，我属于另类，哪个战斗队我都不参加，我自称独立大队。那时不让给学生上文化课，高年级学生也都组织战斗队，斗争走资派，斗黑五类。当时我教的是7年级学生，是小学的最高年级。他们本来应该6年小学毕业，因赶上文化大革命，就没上中学，留在小学闹革命了。我要求我的学生不去参加那些批斗会。每天我的学生都坐在教室里，听我给他们读小说，因为不允许上文化课，我只能给学生们读小说了。因为我的倔强，我也挨批挨斗，只是我心大胆大，没心没肺的，你斗你的，我干我的，弄得人家说我真拿他没有办法。这4年多，我见了8次老法师，有人批评我搞个人迷信，搞盲目崇拜，说我跟错了人，这些我都不为所动。我坚信一个真理，心正行正，人必正，人正你怕什么？常言说无私就无畏，我没有隐私，一切都是公开的。做人要真诚，要坦荡，正直，诚实，善良是做人之本。我为什么亲近老法师？因为我太敬佩他老人家了。不是盲目崇拜，不是个人迷信，是发自内心的一种尊重，一种敬仰。世界上竟有这么好的人，佛门竟有这么好的法师，请恕我孤陋寡闻。我要把他老人家介绍给一切有缘众生，因为不是所有人都能像我这样近距离地接触老法师，认识老法师。我要把我所认识的老法师介绍给有缘众生，让我们共沾法益。我对老法师有4点概括，在这里也和同修们共同分享。1，老法师是一位爱国爱教的老人。2，老法师是一位慈悲的长者。3，老法师是当代不可多得的，千百年可遇不可求的一位圣僧。4，老法师是末法众生成佛的导师，超越国界，超越时空，
超越族群，超越宗教。我依的不是老法师这个人，而是老法师传的释迦牟尼佛的正法。法要人传，人和法是不可分离的。这个道理，我们一定要弄明白。一义不一语，这个义就是佛的真实义。开经偈里有一句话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我们现在好多时候是不解如来真实义，错解如来真实义，误解如来真实义，曲解如来真实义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是因为我们没开悟。没开悟就是凡夫。以凡夫之见去解如来之意，怎么能解出如来的真实意？我们是怎么解的？咬文嚼字，扣字眼儿，扣名词，扣术语，愈解愈糊涂。怎么办？听经，直听下去。读经，直读下去；念佛，直念下去。不研究，不分析，不判断，不猜测，不以己之见解如来之意。按师父老人家告诉我们的，读书千遍，其义自现。自现就是开悟了，明心见性了。这个见是自性的流露，这个见才是真的。一了义，不一不了义。什么是了义？佛的真实说，宇宙人生的真相。帮助根熟众生了生死，出三界。什么是不了义？根据众生的根性不同，佛的方便说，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离苦得乐。净土念佛法门的同修们的了义是什么？《无量寿经》汇集本是了义，黄念祖老居士的《大经科注》是了义，净空老法师的演说是了义，一句阿弥陀佛佛号是了义。一智不一事，智是智慧，识是感情。我们学佛要依智慧，不依感情。智慧的后面是佛菩萨。依智慧，你得佛力的加持。感情的后面是魔鬼。依感情，你得魔力的加持。我们有的同修学佛，讲感情，讲关系。比如说，我和某某关系好，和某某关系不好。有的甚至搞拉帮结伙，搞不和谐。这不是佛门弟子应该做的事情。真正的佛陀弟子，不利于和谐的话不说，不利于和谐的事儿不做。二则，
一句佛号，一部经，净土法门真殊胜。近日，有同修问我这样一个问题：一部无量寿经，一句阿弥陀佛佛号，现在还好不好使？还管不管用？问题来得突然，弄得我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，真不知道这又是刮的什么风。今年八个月就要过去了，这八个月刮风不断，而且是愈刮愈烈，愈来愈上档次。好在这个问题的答案对我来说是根深蒂固的，是永远不会改变的。我斩钉截铁地告诉对方，在我这里管用，在我这里好使，在你那里管不管用，好不好使，我不知道，这要问你自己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随着学佛的逐步深入，我越来越强烈地感受到，选择修学净土念佛法门的人太幸运了，慧根太深厚了，福报太大了，太有智慧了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我们修净土念佛法门，什么都不缺了，你们看是不是这样？要经教，有经教，而且是最善本的无量寿经汇集本，这可是净土第一经啊，也是众生一生成佛的第一经啊。要注解，有注解。黄念祖老居士以他抱病之身，给我们留下了精彩绝伦的大经科注，可以称得上是净土第一注。要导师，有导师，千百年难得一遇的一位圣僧，尊敬的上净下空老法师，是我们净土宗的导师，也是末法时期一切众生成佛的导师，上哪里去找这样的导师啊？可这样的导师就在我们身边。要榜样，有榜样。先说说海贤老和尚吧。这是今年师父上人给我们推荐和介绍的学佛的好榜样，修净土法门的好榜样。师父上人嘱咐我们，把海贤老和尚的光碟每天看三遍，念一万声佛号，你看了吗？你念了吗？再说说师父他老人家吧。记得在科注第十五集里，师父上人有这样一段话，大概意思是这样的：我进佛门63年，讲经说法56年，我的老实、听话、真干只有30%，所以我说我往生极乐世界没有把握。如果我有60%，我就告诉大家，我有把握往生极乐世界。我85岁觉悟了，发心就是一部经，一句佛号了，其他的通通放下，把大经大论彻底放下，
不再搞了。老人家，这不是在用自己的行动给我们做样子吗？有海贤老和尚和师父上人在给我们做榜样，你还有什么可怀疑的？海贤老和尚已经做出来了，事实就在那儿，是明摆着的。是无可争议的真人真事。师父上人，他老人家正在做给我们看，一句佛号，一部经，在海贤老和尚那里好使管用，在师父上人那里好使管用。师父他老人家告诉我们。前三次讲大经解演义和大经科注是求解，今年第四次讲大经科注是求证。老人家的这句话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听懂了吗？如果自己不求证，别人证了，你又不相信。那你就随业流转吧。有这样四句话，与大家共同分享：一经一注一佛号，快速稳当成佛道。一生坚守不拐弯儿，西方极乐去报道。李炳南老师曾经说过：“这一生不能往生，不免长劫轮回。”这句话值得我们深思啊！还有人说过这样一句话：“进了八宝山，大彻大悟；出了八宝山，依然如故。”可怜的人们呐、啊，如果出了八宝山仍然能大彻大悟，那该多好啊！宁可千年不悟，不可一日错路。望君三思而后行。三则，清贫修道好。快乐又逍遥，我这一生过的是比较清贫的日子，我觉得清贫点儿挺好的。记得2年前，我曾经说过这样四句话：来去空空一双手，无贪无恋亦无求。一生清贫多自在，一无所有真富有。这几句话是我过去生活、现在生活、未来生活的真实写照。我的生活非常简单，最简单的生活。是最幸福的生活，是最快乐的生活，是最圆满的生活。别人要的我不要，我只要阿弥陀佛。别人求的我不求，我只求生西方极乐世界。这样，我和任何人、事。物都没有对立，没有对立的生活是幸福、快乐、自在、圆满的生活。真有智慧、真有涵养的人，他不张狂，不出声。你不向他请教，他什么都不说。你向他请教。
他应机说法，他和众生和光同尘，这是真正的修行人。真正的修行人一定是少言寡语，低调做人，低调做事，永远保持谦和卑下的好作风。不是有这样的话吗？道高龙虎福，德重鬼神亲。海贤老和尚救狼的真实故事就是佐证。邪念招魔障，正念感诸佛，心正念正行正，百魔不侵。一个清贫的修道人，肯定是诸佛菩萨加持，龙天护法慈悲护佑，天地鬼神敬仰。这样的修道人，怎能有修不成的道理呢？无事僧、贤道人、清凉汉就是这样的修道人。对这样的修道人，我敬之、仰之、学之。曾经有同修对我说：“刘老师，给你搞个网站吧。”我回答：“不需要。”也有同修对我说：“刘老师，给你出本书吧。”我回答：“不需要。”还有同修对我说：“刘老师，给你搞个基金会吧。”我回答：“不需要。”我真的什么都不需要，我所要的现在都有了。以前是三条，现在又加上一条，那就是有个吃饭的地方，有个睡觉的地方，有个念佛的地方。我去香港看师傅有路费就行了。就这四条，现在都有了，足矣足矣。看一看海贤老和尚，我们太惭愧了。老和尚吃的是苦，穿的是补，住的小庙，成就大道，显明清白，自得心开。清贫修道好，快乐又逍遥，一心念弥陀，早日回家园。四则：大浪淘沙，沙去金流。现在学佛的人很多，修净土法门的人也不少。究竟有多少人今生能成就呢？真的很难说。偶益大师说，净土念佛法门是万人修万人去。李炳南老师说，10000个人修净土念佛法门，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有3-5个人。师父上人说，现在修净土念佛法门的10000个人里，能往生极乐世界只有1-2个人。是祖师大德们说错了吗？没错，他们说的都对，一点没错。那么为什么差别这么大呢？差在哪里？差在一个真字上，差在成净二字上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
就三个条件：一是真信，二是真愿意去，三是真念阿弥陀佛。三个真做到了，澄净心发出来了，一定是万修万人去。现在的问题是，有几个人能真正做得到？真正做到的人，他一定是修清净平等觉，证大乘无量寿庄严。大浪淘沙，这是一个必然的过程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对每个人都是一场严峻的考验，就像考试过关一样。一关过不去，你就被淘汰了。有这样四句话：大浪淘沙，淘去沙，沙去金流真不假，淘去流沙真金在。千锤百炼佛菩萨，这就告诉我们，流沙一定被淘去，真金一定会留下。在这个淘沙的过程中，可不管你有没有名气，也不管你的名气有多大，该淘的一定被淘掉。现在，我们是身处乱世，又逢乱年，各种诱惑纷沓而至，其中财色的诱惑力最大。如果过不了财的诱惑关，过不了色的诱惑关，你必定堕落，你将一事无成。结束语，最后说说今天心得交流的题目：没事儿找事儿，闲话正说。为什么说没事儿找事儿？对我来说，老实念佛，求生净土，亲近阿弥陀佛。就这一件事，其他无事。今天啰啰嗦嗦说了这么多，纯属没事儿找事儿。再说闲话正说，所说闲话，并非真的是闲话。如果真的是闲话，就没有必要说了。只因为是这样，我今天说这番话是认真的，是严肃的，是负责任的，所以说是正说。我想借这个机会再说两句：要远离名闻利养。离得愈远愈好，要学会降服自己的妄心。降服是对自己讲的，不是对别人讲的。这是不可思议的功德。降服自己的贪心，降服自己的嗔心。降服自己的痴心，降服自己的慢心，降服自己的疑心。总之一句话，能够降服自己妄心的人，堪称丈夫。最后，用四句偈颂。结束今天的心得交流。无生亦无死，不来也不去，
本来无一事，如汝助长吉。惭愧弟子刘素云顶礼。留居四帖，心得体会。我们听了，也看到了，对我们真正修行，希望这一生往生到极乐世界，亲近阿弥陀佛，很有益。我们也要把它当作无量寿经的篇章来读，来学习，句句话都是真话。末法时期，特别是末法时期，真正一思一法，没有一个不成就的。思一法大家都很熟悉，但是在日常生活当中都疏忽。那么他在此地再一次的提醒我们，菩提道上障碍的严重的障碍不在外头，全在自己。总戒规就是五个字：贪嗔痴慢疑。能把这五个字克服了，菩提道上一帆风顺。闲公老和尚的的确确是我们的好朋友，我这个晚年我完全学他，万缘放下，一句佛号念到底，只求往生不求品位。像偶遇大师说的，凡圣同居处，下下品往生，我就很满足了。我接受祖师的教诲，一心一意向往西方，一切时一切处不能丢失。这一句佛号希望念念相续。我们很感谢刘素云居士。